丰田车系有何评价呢？是感觉这车做工相对来说呢是比较的粗糙，还感觉它的发动机质量非常的稳定呢？那么我今天就给大家带来一辆啊，可以说是丰田所有车系当中保值率最高的一款车型，就是丰田的全新的霸道。这车呢，最近的 4S 店也是啊进行了一个停售，但是呢，如果通过某些网点还是可以把车给提到的。那么我呢，今天就有一位朋友啊，也一个好大哥，他今天就提这么一辆全新的丰田霸道，我们也来看一看。如今这车啊，卖价究竟如何？又或者说，现在丰田霸道炒成这个样，它新车办下来究竟又需要多少钱呢？下面走着，我们一起来看看这全新的2020款丰田普拉多老吧。板给我来碗忘情牛肉面，不放眼泪，不放痛，放忘情糖。我要忘掉曾经你送。老铁们看到了吗？眼前这辆就是今天这位大哥来提的全新的丰田的霸道。我们从前脸看过去呢，也和以往的啊10款到17款的那代霸道有非常明显的一个区别。最明显呢，就莫过于它的中网以及大灯了。中网呢变小了，大灯用以往的泪眼式大灯换成了如今的带透镜的大灯。配置呢是属于2019款 3.5TXL 后挂备胎版。新车造价呢是54,800。车主呢他也说啊，买霸道就要买一个后面挂着备胎的，挂个小书包，相对来说呢啊是更加的好看一些。那些不挂备胎呢，虽然说啊价格便宜，但是没有了以往普拉多的那种精气神，他感觉呢买车就要买一个啊好看的，所以就选择了这款配置。虽然说啊这辆车新车造价是50万出头，但是呢大家应该都知道哈，丰田的普拉多最近呢是停产了，停产之后呢，相对来说是真的难以拿到手。最终呢也是通过各位朋友的多方打听，从网点把车给提到了，但是价格呢相对来说真的是很贵哈。给车主在原价的基础上整整是加了6万块钱，全部算上呢，这车价格已经是超过60万的这么一辆非常好的丰田的大型的 SUV 了。车呢，我们看上去的确是车如其名，非常的霸气。这款车，我呢也问了车主了，你为何要花一个这么贵的一个价钱买一个丰田的普拉多呢？结果车主是这么说的哈，说他一直以来都知道丰田霸道这个车是一款好车。可能牌子呢只是一个丰田牛头车标，在豪华感上是不如 BBA 的，但是呢把这车开出去，不管是开到乡村还是开到城市，没有人不会知道这车它一定不便宜。下面我们再来看看这辆霸道它的内饰。内饰呢整体来说和上一代的霸道真的没有什么特别大的一个差别。作为一个50-60万的车，这么一个水平上啊，它的内饰呢相对来说真的应该是垫底的一个存在了。中控呢相对于以往的啊车机互联的丰田来说还是强了一些，毕竟时代嘛。后排空间还算是可以，我们坐上去的感觉呢很不错哈，这也是丰田车它最大的一个优势了。我个人感觉呢，这辆丰田的普拉多相对来说价格啊真的不便宜，二手车同一年限的哈丰田普拉多价格呢也已经是炒到了接近于60万。那大家认为花超过60万买一辆丰田普拉多的一个新车值不值呢？下些什么车也欢迎评论区里面留言。